嗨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十条我这夏天特别喜欢的小裙子。第一条是一条粉色纱质印花裙，这个纱特别柔软，然后印花很复古，很好看，随便配个黑上衣就很百搭，很度假风。哇，这个草地真的超级扎，超级扎，超级扎。第二条是一条绿色碎花裙，然后今年很流行这种碎花的元素嘛，就很清新，然后很少女。这个鞋子我超喜欢，是耐克的忍者分趾鞋，就很像猪蹄，很像马掌，就很特别，很喜欢这种分趾鞋。第三条，这个是一个明黄色的，纱质旗袍，很显身材，但是它又是褶皱的，所以又不会很显身上的缺点，就特别的好看。第四条又是一条旗袍，这个面料很特别，是这种粉色的亮亮的会反光的材质，就很不容易撞衫，很特别。我妈怎么怼我脸拍呀？第五条是一条黄色的波点裙，它是一个高腰收腰设计，然后是木质的纽扣，很有质感，中长款也很适合梨形身材。我太着急换了，你鞋子都没穿好。第六条是一个蛋糕的这种双层裙子的设计，是抽褶的，对各种身材都很友好。第七条是我最近刚买的，给大家分享过，我超喜欢的一条裙子，它这种大圆领就会很显锁骨，然后是收腰的，也很显瘦。对，这个奶牛包我也超级喜欢。第八条，这条是我在代购那里买的一条裙子，是很柔软的布料，然后很贴身，很显身材，但也会有点显小肚子。实在太热了，猫猫都在乘凉，我还去跟它打招呼。第九条是一条针织的印花裙，针织的刺绣裙吧。这个帽子和包包也是他们家的，很童趣，很可爱。这个针织的也很适合夏末秋初穿，就很适合现在这个季节。它的印花真的非常精致，非常童趣。第十条，这条是一个古着店里买的，就是娃娃领和泡泡袖的设计，就很减龄，反正就是很可爱嘛。它还可以系上这个腰带，就也很显腰身。它是刺绣的，非常精致，所以就是比较可爱。没有了，好了，这就是我要给大家分享的十条我很喜欢的小裙子，希望大家